那刚好呢，也是呢，有一位莲友呢提问到呢一个问题，是跟今天讲到的有点关系的。这是呢一位呢台湾莲友呢投稿询问的，我们看看呢的问题，他就问说，师父啊，你有讲到呢，阿弥陀佛是不看呢个人的罪业呢跟福报的，这一点呢我无法理解，因为呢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就无法解释因果了。但是哈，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那也真的是很好哈。所以呢，这位莲友很可爱哈，也是不容易，因为对念佛这么好的事情啊，他就有一点怀疑，不敢接受。但同时又觉得说，如果真的是这么好的话呢，那就真的是太好了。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说呢，如果是这样子，你直接相信不就好了吗？是不是各位还要想这么多做什么呢？怀疑了造成自己的烦恼又何必呢？难道说你担心阿弥陀佛会骗我们呢？不过既然呢有疑惑的话，我们也可以尝试呢化解看看。各位，你们明白他的问题吗？就说阿弥陀佛哈，是不管怎么样呢，都能够救度众生。那我们讲了那个因果呢，又怎么解释呢？不是冲突了吗？所以这一点有问到，阿弥陀佛是不看个人的罪业跟福报。就是之前呢，我讲解到呢，善导大师的法语的开示。善导大师说，一切凡夫不问罪福多少，一心专念弥陀名号，定得往生，必无一业。善导大师就说，阿弥陀佛是不看呢个人的罪业还是福报的，罪业多也好，福报少也好，只要念佛呢，通通呢都管用，通通都可以成就。所以呢，这位莲友呢就是疑惑啦。哎呀，那不是说因果不是讲恶有恶报吗？那怎么恶业重的众生也能够往生净土呢？也是跟今天讲的差不多。因为今天这几位，尤其第一位的大将军哈，你看大将军做什么的？各位，杀了很多人的哈。那怎么这样子念佛也能够化解得到福报呢？那因果恶有恶报，不就讲不过去了吗？各位讲得过去吗？如果说讲得不过去的话，就等于说念佛不能化解业障了呢。其实呢，这是一般人的迷失哈，就是对佛所讲的因果呢了解的不够多。念佛能够化解业障啊，根本呢是没有违背因果的，反而呢更能够呢符合的因果呢才是。为什么？因为呢因果讲的恶有恶报是对的，但同时候呢因果呢也是呢可以转变的，这因果呢是可以转变的哈。你想想看呢，一个呢非常简单的道理。如果说呢，今天我们讲啊，因果不能转变的话，那就等于说呢，命运呢是不能改的。那如果说呢，命运不能改的话，那我们今天所有人呢，来学佛念佛做什么呢？所以是不是？我们今天呢，难道说来学佛只是为了学佛吗？难道说没有一点点的心思说想要改变这个命运吗？各位有没有？不要骗人啦，吼！大多数的人呢，来学佛念佛的，讲白了就是为了过得好一点呐，为了改变命运嘛，不然这么得空啊，花时间还过来，是不是？是啦，哦，如果念佛法门呐，对一个人一点点用没有，念佛之前是阿花，念佛之后也是阿花，哇，命运完全一模一样啊！我相信啊，就没有人来学了。所以讲念佛啊，不能够改变命运呢，我们讲呢是不合逻辑的。只是说，如果念佛呢又能够化解这个业障啊，那跟恶有恶报啊，又有怎么讲呢？而且呢，刚才有提到的，过去的业呢是永远不会消失的嘛，那怎么能够化解呢？所以很多人就疑惑啦，这跟因果怎么讲啊？像这只狗一样啊，就疑惑了。所以呢，这就是要讲到啊更全面的这个因果了。我们看佛所讲的刚才的寄语哈，假使百千劫所作业不亡，因缘会遇时啊，果报还自受。各位有没有发现哈？佛讲了因果以外啊，还有多一个字，请问是什么字？因过后是什么字？缘呐，有没有看到？因缘会遇时啊，果报还自受，也就是说，因啊遇到缘啊，果报才会现前的。所以呢，整天讲这个因果哈，不是因直接变成果的，因变成果它需要条件，而这个条件就是在于呢这个缘分。所以呢，这个方程式啊，因遇到缘呢才会变成果。所以要改变因果的话，要怎么改呢？会怎么改？关键就在这个缘呐。缘呢，可以理解为呢这个遇到的环境。缘呐，就是可以改变因果的关键哈。我们想想看，我们身边遇到的例子能够体会的。譬如说呢，我们讲华人就好了，当然华人就好了。华人这个种族哈，各位，全世界的每一个国家的华人都是一样的吗？会不会一样？我们今天呢来到这个道场的哈，除了说马来西亚的华人呐，可能还有新加坡的华人，可能还有中国的华人啊，可能呢还有美国的华人、日本的华人啊，甚至网上听到有各地各国的华人都有。那我们想想看啊，这些华人难道都是一样的吗？不要讲太远哈，但在马来西亚的华人啊，跟新加坡的华人呢，都有一点点的不同啦。那更不用说呢，还有呢中国大陆啊，还有美国的，是不是？像上个星期，我们这里不是来了一位中国的法师吗？其实我还没有宣布呢，大家一看呢就知道他是外国的
啊，奇怪啦，明明呢都是华人哈，我们讲的都黑头发啊，黄皮肤的 DNA 都是一样的，但怎么觉得呢他不是本地人呢？所以确实哈，你看各国的华人呢，就是呢有一点点呢不同的感觉的，就像这个图片，你看世界各国的华人呢，就是呢有一点呢不大样。如果说今天一个华人哈在马来西亚长大是这样子的话，你把他放到中国啊，他也变成中国人的样；你把他丢到美国啊，也变成美国人的样。所以呢，命运呢，我们讲是可以改变的。改变的关键呢，就是在这个缘，这个缘啊，这个环境一变啊，结果呢也变成不同的。其实讲因果能够转变呢，也就是这样，因能够变成果啊，像跟恶因变成恶报，本来就是自然的。但是如果说这个因果啊出现不同的缘分，那结果也跟着不同了。就像刚才所讲的，相同的人呢，他在不同的环境长大呢，会变成不同的人一样。所以因缘会遇时，果报还自受哈。不只说呢，因呢肯定会变成果，同时候呢，佛也是告诉我们说呢，果报啊会跟着缘分而改变的。我们过去所造的事情，过去所种下的因，其实呢已经是不能改了，毕竟已经造成了。但是呢，能够改变的是缘。我们遇到好的缘分，自然呢能够将这个恶因恶报啊大事化小，小事化无。所以佛菩萨也说，若其机感后啊，定业亦能转。定业本来是不能转的，但说呢众生的根基啊能够靠上佛菩萨的非常深厚的缘分，那本来受到的恶报啊也能够呢化解掉。念佛呢能够化解业障啊，其实呢就是这个道理。因为我们有念南无阿弥陀佛，就是靠上呢阿弥陀佛的这个大缘分，就给我们化解掉我们过去所谓的业障。所以接下来我们来一起读读呢善导大师所开示的念佛法语。好，请大家合掌，我们一起来读善导大师法语。如大经说，一切善恶凡夫得生者，莫不皆称阿弥陀佛大愿业力为真上缘也。专念弥陀佛名，现身即舍报，决定有大功德利益，准依佛教，显明五种真上利益因缘。一者灭罪真上缘，二者护念得长命真上缘，三者见佛真上缘，四者摄身真上缘，五者正身真上缘。好，请放掌。各位看看善导大师啊，这几段的法语重复最多的是什么？缘呐、啊！为什么这么强调呢？阿弥陀佛有这么大利益的缘分呢？因为啊，有得靠阿弥陀佛啊大愿业力的缘分，才有办法将我们众生的无量劫的业障因果呢给转变。这就好像说呢，一辆汽车哈，本来呢已经啊冲上山崖就准备掉下去的，但这个时候呢，如果说呢后面呢有大卡车、大力士，甚至呢火箭呐、啊，我们讲啊把它绑住啊，把它抓住，请问这辆车啊还能够掉下去吗？还能不能掉下去？不能呐、啊，本来掉下去哈，突然呢被绳子一拉呢，被大力士啊，我们讲啊大罗尼一拉的话呢，就掉不下去了。所以呢，本来会掉的也变成不会掉了。相同呢，我们众生的业障呢很重，甚至有些呢是犯了这个忤逆十恶也好，这些都是我们过去所种下的因。但是因为呢有阿弥陀佛呢大愿业力的缘分，虽然本来忤逆十恶呢要感召阿鼻地狱的哈，这果报呢也跟着化解了。所以刚才那位啊，你看杀生的大将军也好，哎，就算呢他业障现前呢，也能够念佛瞬间化解业障呢，就是这样。因为呢，这句佛号就是具足阿弥陀佛的大缘分呢、啊，在帮我们呢给化解的。所以呢，佛法呢从来呢是没有绝路的，哎，佛法呢也从来呢没有绝望。因为不管怎么样呢，始终有阿弥陀佛在，可以改变我们的命运。也因为这样，佛门呢常常呢就出现了很多的金句，像呢放下屠刀，然后呢，哦，你们都知道，那回头呢，回头是岸哈、哦。如果我想想看、啊、如果说因果不能改变的话呢，那这些经句呢都是废话了，是不是？如果说因果不能改变的话呢，放下屠刀也不能成佛了。如果说因果不能改变的话呢，回头也不是岸了。这就是因为因果是可以改变的，才出现呢这些温暖的经句。各位温不温暖？放下屠刀啊，立地成佛呢，回头是岸呐、啊。这些经句都是代表我们众生的希望，当然是温暖的。就算说呢，我们过去呢曾经造过业也好，但至少现在呢有转变的机会。所以佛法呢，真的从来呢是不有绝望的情况，因为只要念佛呢，通通能够转变。
只是呢，有些人道理搞明白了，但心里呢还是不舒服，因为呢会觉得说这不公平啊！哎呀，师父啊，那个恶人哈、哦，以前呢、啊、这样啊，结果最后还得到阿弥陀佛的保佑，恶报呢还能够化解，就太不公平了。各位公不公平？有没有这种感受？很不公平哦！那些人怎么这样子就可以念佛化解业障？其实有时候啊，不是佛法没有答案呐、啊，是众生的分别执着呢造成的，是不是？你看那个恶人啊，这样子念佛能够化解业障，真不公平。但是如果自己的时候呢，如果自己念佛能够化解业障的时候呢，会怎么样？哇，不会说不公平了哈！哇，阿弥陀佛好慈悲哦，阿弥陀佛啊，还真保佑啊！所以别人的时候会说不公平啊，自己的时候变成阿弥陀佛好慈悲了。所以这些呢，我想是我们众生的分别执着妄想造成的，哪里关系到公平不公平？如果说今天呢、啊，这个是我们的亲人的话，可以想想一下哈，譬如说我们的父母好了，他们可能呢过去造业呢很重，是准备呢要堕入呢这个三恶道的，但是呢临时呢因为念佛被阿弥陀佛接引到极乐世界，请问这个时候啊，我们还想到说呢公平还是不公平的问题吗？还会不会想？这时候呢就不会想啦，撞到自己的时候啊，我们讲这些废话呢都不会想了。其实呢回归到阿弥陀佛的大慈悲心啊，哪里有说呢公平不公平的？因为慈悲啊是讲平等的，不是讲公平的。平等跟公平呢是有点呢不大一样的啊，平等跟公平呢是有点不大一样的。因为呢平等呢是大慈悲的表现，就是阿弥陀佛呢就把我们所有的众生呢当做呢好像亲生孩子一样，甚至把我们当做呢是他自己的一部分，完全一体的，完全的慈悲平等的看待。就好像说呢我们现在呢是不会计较呢我们左手跟右手一样，因为呢不管是左手右手都是我们自己身体的一部分。我们不会说呢今天呢左手受伤了，所以呢我把我的右手给弄受伤，因为呢这样比较公平。那如果这样子的话，我们讲这个神经病啊，那也是公平了。但世间人讲的公平呢好像又是这样，就是谁错呢就惩罚谁就对了，你左手打到右手啊，你又把你的左手打回去就对了、哦、但是阿弥陀佛的慈悲平等呢就不是。佛的慈悲啊，它是呢绝对的平等的，所谓的冤亲平等，有没有听过？冤家也好亲家也好，阿弥陀佛呢都是一视同仁，都是平等的对待。就好像说今天如果说我们左手受伤了，各位啊，我们如果左手受伤了我们会怎么做啊？你左手受伤你不知道怎么做啊？各位，你手受伤现在怎么做？马上包扎他哈，治疗他嘛，是不是？难道说呢我们还跑心呢去怪他嫌弃他不理他吗？哦，手受伤就让你自己流血流到死算了。所以呢平等的慈悲哈跟世间的公平呢是不大一样的。世间的讲的公平呢是属于一种善恶分明啊、那是警察，那是法官，那不是阿弥陀佛的。阿弥陀佛呢是平等的慈悲，就不管任何人念佛呢都能够化解呢这个业障。只是呢有些人呢可能还会担心啊，听到这里讲到阿弥陀佛呢能够救度啊业障深重的众生呢，会不会让人家呢随便呢就造业？其实啊这些都是人呢想的太多了，他很得空啊，就喜欢想这些呢有的没的。各位想想看啊，讲阿弥陀佛慈悲救度众生啊，会让众生更喜欢造业吗？请问这个是什么道理呢？这就好像你讲说呢，讲父母哈很爱孩子啊，就会让孩子呢乱来一样。讲医生呢可以治病，就是让人家随便乱生病。讲呢救火员呢可以救火，就让人家呢随便点火。各位啊，那不是很奇怪吗？是不是？难道说你今天呢就要讲，父母呢就是要折磨孩子的，医生就是不会治病的，救火员呢也不会救火了？那你这样讲，难道会给众生更好吗？啊，今天你不小心呢把你屋子呢给点火了，烧火了，结果救火员来到的时候呢，就跟你说因缘会遇时，果报还自受，自己点的火就自己来承担，屋子烧掉是最好的，本来就是你自己点的。各位，请问是这样子的吗？其实呢从现实的例子呢来看，往往大部分呢、啊、我们讲犯罪的人哈、我们讲罪犯啊犯罪分子的人啊，都是出生在破碎的家庭的，可能从小呢就是没有父母亲人的疼爱啊，才造成呢性格呢很扭曲。所以现在如果说我们讲阿弥陀佛的爱，阿弥陀佛的大慈悲啊，怎么会有副作用呢？因为这些啊都是让众生呢感到温暖啊，感到有希望的，你不讲啊才会有副作用啊。甚至现在我们都觉得说呢讲的还不够，因为讲的够的话就不会有这些问题了。众生呢如果感受到阿弥陀佛的大慈悲啊，其实呢自然会安心，自然呢会越来越好的。但同时候呢也不要太苛刻了，就不要认为说呢讲阿弥陀佛慈悲救度很好呢就会认为就100分的好，就认为说人念佛了呢全部100分都好了，一点不好都没有了。其实不管怎么样也好，我们毕竟还是娑婆世界的凡夫，就算念了佛啊，我们总是会有呢这个不圆满的地方，是不是？各位，我们敢说自己念佛以后呢完全没有习气的吗？敢说自己完全没有习气的举手看看。哦，你看都没有人敢举嘛、哦、
因为这样啊，所以说我们毕竟还是我们讲我们是娑婆世界的凡夫，有习气呢也是自然的。因为这样呢，不要看到说呢有大众呢这个念佛以后啊，还有一些习气啊，就认为说阿弥陀佛的慈悲呢就害了他。要知道说，对方可能比他没有念佛之前呢就好得多啦，是不是？有些人念了佛后，可能呢本来呢吸烟几十年呢、啊，突然停止吸的也有啊。可能本来喜欢吃肉的，念佛以后呢就变得没有这么爱吃。有些脾气不好的，念佛以后呢变得比较柔软。有些本来也愚痴的哈，念佛以后呢头脑变得比较清醒的也有，这些都是可以看得到的。这太多例子了，这不能跟人家比的，那跟自己比呢比较准。那念了佛呢，总是比没有念的时候呢来得更好。而且在念佛法门，就算这一生呢没有办法改变呢所有的烦恼习气也好，但到了极乐世界呢，自然通通能够化解的。好，阿弥陀佛成立极乐世界，就是为了让我们这些不会修行的凡夫呢到净土呢成佛的。所以呢，我们活在世间的时候呢，其实呢总是呢尽力呢就好哈、哦，不要担心说呢自己罪业重呢阿弥陀佛呢就不救，也不要担心说呢讲阿弥陀佛的慈悲能够化解业障啊会有副作用，毕竟呢这是佛所讲的，凡是佛所讲的我们要肯定呢是对的，肯定有大利益，只担心呢讲的不够啊，不担心呢讲的太多会有副作用的就是了。所以呢这个问题呢讲到阿弥陀佛能够化解业障的因果问题道理呢就先回答到这里。那还是一样，如果说大家有问题的时候呢，可以通过这个手机呢填写交上来哈，包括呢在网络呢收看的大众呢也可以通过呢网络来提问一样。当然现在呢收到的问题呢是有点多，现在收到的问题呢可能有上百个问题了，这来自世界各地的大众呢都有在提交哈，所以大家要耐心等待一些，每个星期我找时间呢来回答一些就行。或者呢大家可以把过去所讲过的开示影片呢、啊、来看过，你们的答案啊，你们的要问的问题啊，可能呢都在里面了、啊。那如果没有的，我过后慢慢呢再将这所有的问题呢来回答一遍哈。好，那我今天呢就先讲到这里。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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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